交通工具可以设计出两个巡航速度吗？一个低速巡航和一个高速巡航，以保证在不同状态下最经济节油。请在航天、航海、轨道交通、汽车等常见交通工具下论证。ChatGPT， 交通工具可以设计出两个巡航速度，一个用于低速巡航，一个用于高速巡航，以确保在不同状态下实现最经济的燃油消耗。这种设计适用于航天、航海、轨道交通和汽车等常见交通工具。以下是各类交通工具的具体论证。航天，航天器如卫星和航天飞机。低速巡航，在需要进行长时间观测或实验时，航天器可以选择较低的轨道速度，以减少燃料消耗。高速巡航，在需要快速转移到目标位置或返回地球时，可以选择较高的轨道速度，缩短时间。论证，航天器使用不同的推进系统，如离子推进器和化学推进器，可以实现不同的巡航速度，最大化燃料效率和任务效率。航海、船舶。低速巡航经济航速，在长距离航行时，船舶可以选择较低的航速，以减少燃油消耗。例如，商船在长途航行时通常会选择经济航速。高速巡航，在需要快速到达目的地或避开恶劣天气时，可以选择较高的航速。论证，船舶使用可调螺距螺旋桨和变速系统，根据航行条件调整航速，实现燃油经济性。轨道交通，列车。低速巡航，在城市或近郊线路上，列车可以选择较低的巡航速度，以确保平稳运行和降低能耗。高速巡航，在长距离高速铁路上，列车可以选择较高的巡航速度，以缩短旅行时间。论证，现代电动列车使用变频调速技术，可以根据线路条件和运营需求调整巡航速度，实现最佳能耗。汽车、私家车和商用车。低速巡航，在城市驾驶中，车辆通常在较低速度下行驶，适用于拥堵和频繁启停的路况。混合动力系统在这种情况下可以最大化电动机的使用，减少燃油消耗。高速巡航，在高速公路上，车辆以较高速度巡航时，发动机和变速箱的调教可以优化燃油效率，减少长途行驶中的燃油消耗。论证，使用先进的自动变速箱，如 CVT 和智能动力管理系统，车辆可以自动选择最合适的巡航速度，结合空气动力学设计和轻量化材料，实现燃油经济性。综合论证，在以上各类交通工具中，双巡航速度设计都是通过优化动力系统和控制系统，实现不同条件下的最佳燃油经济性。例如，推进系统优化，使用多种推进技术，如离子推进器和化学推进器；航天、柴油机和电动机组合；船舶，以及混合动力系统；汽车。控制系统智能化，通过智能控制系统实时调整速度和功率输出，如自动驾驶系统和能源管理系统。空气动力学优化，设计优化的外形，减少阻力，进一步提高燃油经济性。这些设计和技术结合，使得交通工具在不同状态下实现最经济的燃油消耗，既满足了不同的运行需求，又达到了节能减排的效果。